全身雪白，但是包括四只耳朵，还有整张脸都长满黑毛，黑到看不到眼睛的小羊，一看到小朋友拿着饲料，全部冲了过来。你都不怕，你很高兴哎。模样可爱，全黑的脸，长相又很特别，让人想起了这部英国动画影片。就和动画中的笑笑羊几乎长得一模一样，这种羊叫做瓦莱黑鼻羊，原产地是瑞士瓦莱州，特征就是一身白蓬蓬的毛和全黑的面部、耳朵以及四肢。由于对高山严寒气候有很强的适应性，欧洲许多地方都有养殖。现在远渡重洋到了南投亲近农场，经过了一个月的休养，终于开放和大小朋友见面。他目前成功进场20只瓦莱黑鼻羊，瓦莱黑鼻羊目前在欧洲的饲养是蛮多的，台湾是我们亲近农场第一次引进。光是第一天的上午就吸引了1500人到现场争睹这些笑笑羊的可爱模样，而碰上暑假又有国旅补助，各地农场的住宿率都很高，像台中的福寿山农场平日就有80%到90%，武林农场碰到假日房间几乎全满，游客都趁着有补助冲上山消暑。华视新闻吴连昭、英光、周大祥南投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鱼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